你绝对想不到，我们喝的啤酒、白酒，甚至红酒，竟然是养花的终极武器。对于植物来说，它们是开花加速器，是叶片换新叶，也是生根助推器，更是虫害清除器。比如啤酒加阿司匹林能让君子兰、长寿花提前爆花，花色鲜艳；白酒喷多肉能消灭难缠的介壳虫，而红酒养发财树、虎尾兰能让根系壮叶片亮。不过用酒养花虽神奇，但用错了就变成了植物杀手。大家好，我是花花，用酒养花有了新发现，今天就教你给花喝一点。先来说说红酒。红酒。急救叶斑病和白粉病。当你的月季叶片爬满白粉病，或是多肉、仅限茎叶和桃蛋被霉菌染成灰扑扑的脏血球，先别急着买农药，过期的红酒正是病菌的急救匣。取100毫升红酒倒入锅中，小火煮沸5分钟，让酒精挥发。如果你是一个懒人，可以不用煮，直接兑30倍清水稀释，再加入10滴现榨姜汁搅匀，然后灌进喷壶，就成了暗黑系杀菌水。趁着清晨或傍晚避开烈日，对准病叶一顿狂喷。这时单宁和多酚会像隐形盔甲般附着在叶片上，一边抑制霉菌孢子扩散，一边给细胞涂上抗氧化膜。一般情况下，顽固的叶斑3天内开始褪色，而多肉叶心的霉点则会缩成干瘪的黑痣，轻轻一碰就脱落。若是琴叶榕叶片积了灰尘，用软布蘸此榕叶轻擦，叶面立马油亮的像打了蜡。那么红酒为什么这么神奇呢？那就要从红酒的成分单宁和多酚说起了。首先，单宁也就是红酒涩口的罪魁祸首，它能像蜘蛛网一样粘住霉菌孢子，破坏它们的细胞膜。而多酚则多用于植物抗氧化剂，它会渗透叶片形成保护膜。调节酸碱性醋花。被遗忘在红酒瓶底的暗红色残渣是植物界的酸性核弹。红酒渣里残留的单宁和有机酸会像特工般潜入土壤，把顽固的碳酸钙颗粒撕成碎片，而苹果皮中的天然果酸和果胶则在淘米水乳酸菌的助攻下，把 pH 值精准调控到开花植物最上头的 5.5-6.5 区间。使用方法就是把50克红酒渣晒到干裂，混入剁碎的苹果皮，倒进淘米水，密封后7天左右，微生物就会把里面的果糖酿成植物兴奋剂。我们过滤出琥珀色液体，然后加入50倍清水，绕着杜鹃根部画圈浇灌。当水倒入土壤的一瞬间，盆土里面的铁离子瞬间解除封印，原本蔫巴的花苞像打了玻尿酸般膨胀炸开。而这个用法最绝的还是用在蓝莓身上。蓝莓喝过3回这土豪快乐水后，连果子都甜得像是被蜜罐子淹过。红酒虽好，但不能贪杯，植物也一样。适用的植物。给植物灌酒这事儿，就像深夜约人拼酒，有人千杯不醉越喝越嗨，有人舔一口就原地躺平。先看看爱喝酒的植物团体，多肉界的茎叶、桃蛋顶着肥嘟嘟的叶片，用红酒喷雾当防霉粉底液，霉斑见了逃得比外卖小哥还快。三角梅和栀子花这类开花劳模，灌2勺红酒渣发酵液，花苞炸得比过年鞭炮还密集，连香味都带着微醺的葡萄发酵感。而更绝的是龟背竹，用红酒擦完叶面后，每道裂缝都闪着黑胶唱片般的高级哑光。但也别急着给所有植物都开酒单，有些盆栽沾一滴酒精就会上演植物版断头台。兰花家族的水晶头根系遇上红酒，就像少女踩了恨天高，分分钟烂给你看。多浆类的生石花喝了酒，原本饱满的创面会化水成一滩鼻涕。至于植物的幼苗，给它喝酒就像给 ICU 病人喂毒药，第2天就能收获一盆植物标本。记住，让琴叶榕喝酒是情调，给玉露灌酒是谋杀。植物的酒量基因早在亿万年前就被写进了叶绿体密码里。说完红酒，就再来说说啤酒。啤酒。啤酒加阿司匹林等于花芽不停。想让你养的花卉花苞猛窜，花朵大一圈，香气更浓吗？这个神秘配方你一定要试试。做法超级简单，把喝剩的啤酒倒进干净的杯子里，放在室温下晾3至5天，让酒精彻底挥发。等酒精散尽后，取500毫升啤酒，加入1片阿司匹林碾碎后的粉末，搅拌均匀，再加1500毫升清水稀释，调配出超级催花液。
然后装入喷壶，在花芽分化前的春季或秋季，每隔7天喷洒一次，连喷2至3次，你会惊喜地发现，花苞像开挂了一样蹭蹭长，花朵也比往年更大、更艳，连香味都更浓郁。这招适用于杜鹃、茶花、白兰、茉莉、栀子花、月季、君子兰、三角梅等。2. 啤酒加烟蒂等于防治病虫害。家里有抽烟的朋友，烟蒂千万别急着扔，它其实是个天然的杀菌驱虫神器。首先，将喝剩的啤酒静置1至2天，让酒精充分挥发。接着，将烟蒂放入啤酒中浸泡2至3天，让烟草中的生物碱和其他有效成分充分释放。这些成分能够有效杀灭细菌和害虫。等浸泡完成后，取出烟蒂，将浸出液用清水稀释5倍，然后倒入喷壶中备用。使用时，将配好的溶液均匀喷洒在感染病害或虫害的叶片上，每天喷洒1次，连续3天，就能明显看到病害减少，害虫消失，植物恢复健康。3. 啤酒加食醋等于叶片油量。白醋可以调节土壤的 pH 值，使土壤偏酸性化或者避免盐碱化。和啤酒混合后，喷洒或者擦拭叶片，会让叶片更加油亮，而且肥厚翠绿。使用的方法也很简单，首先要静置啤酒至少要1-2天，然后将清水、啤酒、白醋按照100:50:1的比例混合，再装到喷壶中朝叶片喷洒，或者用布片蘸取溶液擦拭叶片，每个月使用1-2次，既能预防病变，还能改善黄叶的现象。4. 啤酒加维生素 B12等于疯长。家里的绿萝叶子发黄还长得慢。准备4瓶盖，大概5毫升啤酒，在阴凉地放4至5天，把1片维生素 B12碾碎，取1/5倒入啤酒里，混合均匀，然后把它们和清水以1:20的比例混合，3周浇1次，绿萝喝了立马蹭蹭长。这个方法适用于观叶类的植物，比如龟背竹、巴西木、一叶兰、滴水观音等等。红酒可以用，啤酒可以用，白酒也同样可以。3. 白酒。1. 多肉蛆虫。介壳虫是一种极具破坏性的害虫，它们附着在叶片和枝条上，吸取植物的汁液，导致叶片发黄、枯萎，甚至整株植株生长受阻。传统的农药虽然有效，但对于家庭养护来说，使用过多化学药剂可能影响植物的健康。而白酒凭借其强烈的挥发性和乙醇的杀菌作用，成为了一种安全又高效的驱虫利器。当介壳虫的数量较少时，可以直接使用棉签蘸取50度以上的白酒，涂抹在虫体上。白酒能够迅速破坏介壳虫的蜡质外壳，使其失去保护层，最终干枯死亡。涂抹后静置30分钟，再用清水喷洒叶片，去除多余的白酒残留，避免酒精浓度过高对植物造成损害。一般连续使用3至5天，介壳虫便会明显减少。如果介壳虫已经大面积感染整株植物，则需要配置喷雾液进行大范围处理。可以取50毫升白酒，加200毫升清水，并滴入1到2滴洗洁精，搅拌均匀后装入喷壶。在阴天或傍晚，均匀喷洒在叶片和枝条上，静置2小时后，再用清水冲洗，以防酒精残留损害叶片。此方法建议每周喷洒1至3次，以确保彻底清除介壳虫，同时减少新虫滋生的可能性。虽然白酒驱虫效果显著，但使用时仍需注意控制浓度。过高的酒精浓度可能灼伤叶片，尤其是对于叶片较薄的植物，如兰花和蕨类，建议将白酒进一步稀释，按照1:10的比例兑水，以降低刺激性。另外，喷洒后应避免植物长时间暴露在阳光下，以免酒精加速蒸发，导致叶片灼伤。此方法特别适用于发财树、君子兰、沙漠玫瑰、虎尾兰、多肉植物等后叶类植物。2. 君子兰快速开花。君子兰的许多养护者都会遇到一个问题，君子兰长势良好，却迟迟不开花。这时就可以使用白酒催花法。白酒之所以能促进君子兰开花，主要依赖于其中的乙醇成分。乙醇能促进花芽分化，增强根系的吸收能力，让君子兰在短时间内进入生殖生长阶段，加快花剑的抽生。首先需要选择50度以上的高度白酒，避免使用低度酒或勾兑酒，以免影响效果。
然后每天取5毫升白酒约1小勺，沿着花盆边缘慢慢倒入土壤中，注意不要直接倒在根部，以免灼伤根系。这个方法每天进行1次，持续15至20天，就能明显看到君子兰开始抽出花剑。不过，在使用白酒催花时，需要注意几个关键点。首先，不能过量使用，否则高浓度的酒精会对根系造成损伤，甚至导致叶片萎蔫。其次，此方法适合健康的成龄君子兰，如果植株过于瘦弱或根系尚未发达，建议先进行正常养护，等植株强壮后再尝试催花。最后，在白酒催花期间，应确保君子兰接受充足的散射光，同时保持15至25摄氏度的稳定温度，以创造最佳的开花环境。另外，气温过低的时候，君子兰容易出现僵苗的症状，也可以倒入大概5毫升白酒，大概7至8天就能改变僵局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内容，喜欢养花还请点赞、关注并多多转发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